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科幻迷布马。如果你一生周游太空，战功无数，是全星系著名的战斗英雄，但是宇宙外还有更高级世界，你我只是高级生物的玩具，你会有什么感想呢？2020年科幻片《麦克斯·克劳德的星际冒险》就是这样的故事。麦克斯·克劳德是著名战斗英雄，曾多次拯救银河系。今天呢，他的飞船忽然失控，迫降在一颗地狱般的星球。这是银河系中最危险的星球，因为它本身就是一座监狱，流放着全星系罪大恶极的犯人。麦克斯骄傲善战，而且自认为是超级美男，他自信一定能找到活着离开的办法。他仅存的船员是一个厨师小哥，两个人走不多远，就在飞船里面遇到了一位神奇的女巫小哥。对方主动想帮麦克斯逃走，他反而不愿意接受，因为他是大男子主义者，觉得男人不应该当女巫，就像女人不应该当船长一样，自己不需要这种官人帮助。女巫小哥也很生气，原地消失了。麦克斯不知道这个星球其实被一个大魔头主宰着，他一直想要艘飞船，借此毁灭自己的母星地球，可惜全星球一艘飞船都没有。他得知麦克斯的飞船掉下来之后，狂喜不已，准备抢过来。没想到后来画面一转，竟然来到了1990年的城市。原来我们刚才看到的只是款红白机游戏，女主角小莎正在玩它。不过小莎爸爸很不喜欢她玩游戏，他多次劝阻无果，就在自己出门前特意没收了她的手柄。小莎懊恼极了，她许愿说希望自己可以整天玩游戏，没有人阻止。话音刚落，她竟然真的从现实消失了。过一阵子，小莎的朋友小黑找她玩，她吃惊发现小莎的声音居然是从电视里面发出来的。原来她真的被吸进了游戏，正附身在厨师小哥身上。小黑打开游戏一看，里面共有2个角色，一个是麦克斯，另一个就是厨师，而自己呢可以操控厨师行动。原来小莎只能控制厨师的思想、感受和语言，但他的移动和攻击都是由现实里的手柄控制的。小黑大呼新鲜，控制着厨师原地蹦跳，来回转圈。麦克斯还以为他中邪了，警告他小心一点。后来小莎冷静思考，认为女巫小哥是个奇人，应该知道让自己回现实的方法。他应该还藏在飞船里面，而自己的终极目标就是找出他。不过在搜索过程中呢，这颗星球上的大批囚犯溜进了飞船。麦克斯是战斗狂人，当场燃起鸡血，用游戏里的标志动作 KO 了他们。两人胜利之后继续搜索飞船，发现角落里面出现了一个人影，这是麦克斯手下的女指挥官。之前的空难几乎害死了所有船员，他先飘入太空，又把自己拉回飞船，好不容易才活了下来。3个人观察四周，发现船里面又涌入了很多囚犯。麦克斯的战狂病又犯了，发誓要把所有敌人都杀光。不过把他才杀完一波，又引来了更大的一波，他马上180度翻脸，带大家转身就跑。但小黑笨手笨脚，让小莎摔到了地上。就在他以为一切要完时，一位赏金猎人走进飞船，他杀光来犯的囚犯，救了主角们一命。他之所以来这颗星球呢，是为追捕一位臭名昭著的女魔头，也就是大魔头的搭档。但问题是这星球太危险了，它被2颗行星环绕，它们炽热无比，绕到哪侧就把哪侧地表化为一体，所以囚犯们都生活在地下。8小时后，主角们这一侧就要被焚烧了，所以赏金猎人才不得不放弃追捕任务。如今他之所以帮主角呢，就是为了搭他们的飞船离开。现在他们只要去飞船仓库拿一个能量盒，再把它带回驾驶室，就可以启动飞船离开这个糟糕星球了。不过在这同时，大魔头和女魔头也准备抢下主角们的飞船，他们派出大量囚犯，让他们不惜性命打败主角，并用人力把飞船给拖回来。主角们不久就遇到了大队囚犯，他们转头逃跑，却又遭到一位大力士的偷袭，他的魔力斧头把3位队友都吸了进去，只剩麦克斯自己漏网。好在他是武力担当呀，在一番精彩动作戏之后，反杀大力士，把队友们都放了出来。大家正在激动呢，却发现小莎正一个劲儿的撞墙。原来小黑刚刚去上厕所，他的手柄被压到，所以让小莎做出了这种诡异举动。大家并不知道小莎其实是现实玩家，也不知她怎么了，纷纷瞠目结舌。短暂尴尬结束之后，大家成功取出了能量盒，接下来只要把它安回驾驶室就好。不过返程路上，他们又遭遇了大队囚犯。这次麦克斯和赏金猎人留下断后，另外2个战五渣则去驾驶室。正当他们俩被外面的精彩战斗惊呆时呢，女魔头偷偷摸了过来。小莎尽力反抗，终于拖到赏金猎人支援，不料对方却打晕自己，抢走了能量盒。原来吧，这个赏金猎人是内鬼，他早就和大魔头、女魔头做了笔交易，按照约定，他负责抢来能量盒，事后主角们的飞船就归他了。此时大魔头正在老巢对着电视跳健身操，女魔头和赏金猎人回来告诉他一串喜讯，主角们已经被打败，能量盒也被抢了回来。现在囚犯们正在用人力把飞船拉回老巢。赏金猎人趁机提出这个飞船该归自己，不料2个反派却黑吃黑把他关了起来。
再来看主角们这边，麦克斯虽然能打，无奈敌人越来越多，只好逃进驾驶室。这时他才发现了被打伤的2个队友，但他们不明白为什么反派们胜利之后不杀自己呢？接下来大门打开，一个巨型 BOSS 随之走出，他们终于明白了，原来反派们只是想用 BOSS 花式杀自己。反派们毕竟还是想太多了，后来主角们齐心合力就成功杀掉了这只 BOSS。不过危机仍未解除，因为囚犯们仍在用人力缓缓把飞船拉回老巢，大家在到达老巢之前只能耐心等待。几位主角在此期间沟通起感情。麦克斯说自己也不是生来就喜欢装腔作势扮演脸谱化的超级英雄的，其实自己儿时梦想是当一个糕点师，但爸爸非逼自己当大英雄，糕点师成了自己的毕生遗憾。又比如小沙这一边，他虽然可以跟现实里的小黑说话，但在其他游戏人物看来他是在自言自语。女指挥官发现这件怪事，便再三询问是怎么回事。其实他之所以会注意到这一点呢，是因为他也是一个穿越过来的现实玩家，这让他跟小沙非常投机。谈话期间，飞船已经被拉回反派老巢，主角们从管道溜出飞船，准备对反派进行偷袭。这将是一场高难度战斗，一旦小黑失手，小沙就会随着自己的角色一起丧命。不巧吧，小黑本身已经非常菜了，刚好现在夜色降临，小沙爸爸又回来了。他一进屋就着急关游戏，小沙慌了，隔着电视恳求爸爸不要关机，否则自己就永远都回不去了。爸爸弄明白情况之后，不光同意，还告诉他一个秘密，其实自己也是游戏大佬，当年就是因为痴迷游戏才被妈妈离婚的，所以呢，自己才不想让小沙学自己。说完，他拿出珍藏的黄金手柄，操纵小沙一路杀进了老巢。此时2位魔头正跟罗罗蹦迪庆祝呢，3位主角突然杀来，让他们猝不及防，就连赏金猎人也从牢笼里逃出来，站到了主角们这边。他们一起杀光喽喽，打败女魔头，现在只剩大魔头一个光杆司令了。大魔头灵机一动，说自己只跟小沙单挑，因为众所周知，大反派只能被主角打败。小沙心想，反正有爸爸操控嘛，信心满满的同意了。不料双方单挑时竟掉入另一个诡异空间，爸爸无法再用手柄控制，小沙只能自己控制自己。游戏从此变成格斗类型，3局2胜。双方最初打出5-5开，各赢一场，不过最后赢的还是小沙。他把大魔头打成渣渣，还抢回了能量盒。大家用它启动飞船，在地表融化前成功逃离星球。赏金猎人经过这一仗，已经跟大家握手言和，并且出发执行新的任务。就连女巫小哥也恰到好处的出现，帮小沙和女指挥官回到了现实。小沙这时才知道，原来女指挥官的玩家是个阿姨，正好她跟爸爸都是游戏宅，2个人又都没有配偶，真的是天造地设。4个月后，爸爸已经跟阿姨成了一对，小沙也跟小黑成了一对。至于麦克斯呢，他仍在自己的游戏宇宙里面冒险。由于玩家们的离开，厨师小哥和女指挥官都变回了原本的 NPC 个性，一切都是最熟悉的样子。唯一不同的是吧，现在麦克斯自己做起糕点，圆满了童年的梦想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欢迎关注科幻 fans，咱们下期再见。